好，我先跟讲一下今天我想讲的这个 highlight，我会比较从临床角度去看，但是如果结合到临床未来 NGS 的应用哈，那我们先看一下大肠直肠癌，它这个病为什么这么重要？因为它是全世界第二个癌症相关的一个，第三个发生的癌症，但是也是全世界第二癌症死亡的人数哈，全世界大概有一年有1.9个百万哈，这么多近200万得到这个疾病，那将近一半会死亡。那我们来看这个 NGS 这个 sequence 哦，我记得 single sequence 我当那个resident 那时候是应该是CR 的时候，那时候就是也没什么病人了哈，那就是跑到实验室，所以那时候我记得做 single sequence 是非常大片那种，我自己在那边灌胶哦，自己做 single sequence 哦，所以我这些基础东西 PCR 我都自己做哈，所以这些东西我是稍微懂一点，当然没有这边这些专家那么厉害，但基本这些原理跟架构我是懂的。那我们可以刚刚可以看到，大家讲到这个 Human Genome Project 在2003完成，那后来就是 NGS 的计划，这个 methodology 在2005就建构完了。那我们开始就第一个 whole cancer 的 exome sequence 在2007年，那我们看慢慢进展到，到这个所谓的2016年，有一共有这个15000人的 cancer 的 patient 中，所谓 cells free DNA 可以做这个 somatic genome 这个 mutation 那我们来看这个治疗，我们临床治疗，我们来看哈，从最早期我们治疗就是 one size fits all，就是每个病人治疗都一样，不管这个病人，你不管他是东方人、西方人，基因形态，不管他是什么情况，我们就得到这个病就治疗的，说 one size fits all。那接下来我们走到所谓的 stratified medicine，我们会把什么东西考虑进来？这个病人的这个环境因素、生活习惯、medical history，还有 genome 的这个 genomic 的 alteration 进来。我们做了比较细腻的这个治疗，那走到所谓的 precision medicine 的这个时代，就是 NGS 来找到这 driver 的或是 druggable 的这个 mutation，来找到适当的药物来做治疗。那我们知道肿瘤是一个非常 heterogeneous disease，那所以在做治疗中，你要找到这个 spread biomarker 来做这个所谓的 precision medicine。那我们看，也有人用这个所谓的 NGS 的概念来做这个 colon cancer 的 screen，当然这是还是很遥远的哦。刚刚蔡老师哈，蔡教授讲 whole genome sequence 或 exome sequence 的 data，我们是不是有个人收集？那还有做可以 custom panel sequence，那当然是我们也可以说类似做 microbiota，说用这种 metagenomic 的 analysis 的 data 来做整个 cancer screen。那现在我所谓的第三代的 genome sequence 都已经发展出来。那未来我想这个发展一定会持续下去哈。那这是我们那时候我找一个学生哦，那时候也是觉得，可以做一些有趣的事。那时候我教他说，你能不能把 PCR data 跟 NGS 做个比较哦？那时候突然想到这个 idea，然后请他去做啊。我做的东西就是以大肠为主，所以那时候其实我们就很早知道在做这个所谓的这些相关的基因分析，把 PCR 跟 NGS 做一个分析。那我们看到这个 data 哈，那在所谓的 NGS 跟 P，它的 concordance rate 其实还算蛮高的哈，在 KRAS 有92.7%，那在 NRAS 有92.3%，那在 BRAS 稍微低一点，有87.8% 的 correlation 哈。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correlation，它根据不同的位点，我们可以看到它其实，它相对来讲，它有它的一个一致性哈，这个是一个，NGS 跟这个 PCR 的结果哈。那这篇研究是比较有趣哈，他在做所谓的这个 NGS 的 sequence data 来做这个转移性大肠直肠病人，我们来看看这一边它的所谓 tumor mutation burden MSI，还有这个 actionable alteration 到底对我们临床上的应用有没有价值哈？那我这边这个 study 因为非常大哈，其实最终我只要希望大家看到这个这样的一个分析哈，就是我们要看这个 MMR 免疫染色。跟 NGS test 到底这两个最常用的临床工具有没有一致性哦？那我们来看看这个研究结果还蛮有趣的哦。我们看看我们做免疫染色结果，各位所谓 tumor mutation burden 就是所谓的，这两种的一致性基本上是相当的高，刚好73%。但是这边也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我们做在 MSS 的病人哦，这个病人里面有27%他是 TMB 是 high 的，代表我们现在用的这个免疫染色的方式还是有不足，你必须要用 NGS 来补足这样的差异。
那这 27% 就是我们常常的一个 gap。我们常遇到说，这个病人免疫染色做出来是 MSSP， 它不适合做免疫治疗。但是我们当期做这个 NG 的时候，从 liquid biopsy 就可以找到这一群病人。所以虽然有这样的一致性，强同意量是有一致，但是我们不要忘记，我们还是会漏掉一些漏网之鱼哦。等一下我会跟大家说明这些。那我们从这个分身的角度来看，其实大肠癌已经走到非常细腻的研究分析哈。我们大肠癌目前大概分了四个 subtype， 从所谓的 conditional subtype 1到 4， 那这四种不同 subtype 其实对我们临床上的影响是蛮大的哈。Type 2的病人就是蓝色这一块 4% 是所谓传统的 pathway， 那 Type 1就是所谓跟这个 MSI high 有关，跟免疫治疗是有关的。那 Type 4是现在目前大肠癌最难治疗，就是跟 TGF-beta activation 有关。那最近也有药出来了，那所谓 Type 3 跟 metabolism 是相当有关系的。那不同的 type 它里面基因表现又不太一样。那我们现在在做这个治疗，基本上这几个 marker 一定要应该有跟大家报告 MSI 就按这边有 ROS、BROS 跟 HER2 amplification。 那 HER2 大家知道 breast cancer 很多常见这个疾病，但是我们现在也慢慢把 HER2 用到我们的检验里面。那我们看整个这个圆饼图来看，整个大肠直癌完全都没有基因检测突变的，只有占 28% 在这个左上角这个地方。那代表是什么意思？ 72% 都有基因突变。那基因突变怎么办？你一定要找到相对对应的位点，才有办法做这些病人的治疗哦。那这是我那时候当理事长，那是在2020年的时候当学会理事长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台湾人必须有自己的共识，所以那时候找了全台湾的专家做一个治疗共识。那时候其实我们那时候就已经把自己的观念，其实到现在这个东西还值得用，已经都3年前了。其实我们那时候很早就把这个观念引进来，一个大肠癌病人你一定要把这些病人的基因全部做一个全部的检测，你才能找到你要做的治疗。而且我们还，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很有趣，可能大家不是很清楚这样的概念，大肠要分左边跟右边，治疗就不太一样哦，左右大肠治疗是不太一样的。右大肠你肯定用这种标靶药治疗，左大肠用不同治疗。其实那时候3年前我们就有这样的概念哦。那这些被子都是在基因学的检测哈。那我们看，那为什么左边跟右边不一样哈？那未来右眼治疗跟左眼治疗会不会不一样哈？那右耳朵跟左耳朵会不会不一样？其实是不一样。我们可以看到，左边大肠它基本上 ROS Y type 会比较多，那但是基本上它对 anti 抑制化效果会比较好。就是用这种所谓的表皮生长抑制剂的单株抗体，那右大肠它反而用这个bevacizumab，就所谓的 anti-VEGF 这种所谓单株抗体效果会来得比较好。那甚至说这右大肠病人，即使这两个基因都是一样，我们治疗还是不太一样哈。这在这个亚太的共识都有这样的一个结论哈。那我们看看整个未来的大肠癌治疗，我觉得这个 pathway 是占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哈。这前面刚才讲这个，我们这个就我想做癌症的很多专家都知道，这个 EGFR 整个下午 signal transduction pathway， 从 ROS、BRAF、MEK kinase inhibitor 到 ERK pathway 是常见的这个 pathway。那我们早期的大肠癌治疗都是化疗啦、标靶药治疗，那这个是我觉得这在大肠癌一个非常重要的突破哈。那这个突破是很有趣哈。那我们知道这个，我们一个病人给的这个 anti EGFR 会把整个 signal transduction pathway block 掉。但是当这个 BRAF 它下午这个基因有突变的时候，它会产生 ERK 继续活化，会回来 feedback 这个地方，而使得整个治疗会 fail。所以像这种病人治疗，你就要丢 bucket， 就上下的同时要 block 掉哈。那我想未来癌症的发展在大肠之外，未来会走到这个方式，它的化疗角色会越弱，而且全部会走到标靶药治疗，就上下的同时给它 block 掉哈。那么看为什么这个病这么治疗？我刚刚在跟那个副处长讲，就是这件事哈。这个 BRAF 检测12月底健保会几乎通过，但这个药台湾有，那一直悬在健保署哈，已经这个案子审了2年了哈。我刚才不好意思跟他讲，这个案子审2年，我们都很多病人真的很可怜，没有药可以用哈。那这个病为这个基因为什么很重要？可以看到，我们假如这个病人他所有大肠癌的基因都是 ROS 都是 Y type， 他平均存活可以到2.6年，就是第四期的。当其中一个基因突变会降到2.1年期，但是差没有很多。但是当它是 BRAF 这个基因突变的时候，它只能平均活1年而已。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基因，也是非常重要的药物的发展哈。那我们来看看，其实这个 BRAF 这个基因突变它有分两个位点，一个是所谓 V600E 突变位点，一个是 non V600E。non V600E 一般是在598或599的位点。
那这个位点其实它里面有意义的是 V600E 这个图片位点，所以只要这个变点有 V600E 图片位点，它的存活率基本上就是变得很差哦。所以这个腰的发展，等一下也会跟他讲，会非常的重要哦。那这是第一个哈、哦，这个全世界非常重要，这个叫 Beacon Study， 它是对这个 V600E 这个突变的病人，它把它分成三组。那右边哈、哦、就是我们的所谓的化疗跟标靶药治疗，就是传统治疗。那中间是 Dual Blockade， 就是上下 Blocker 两种标靶药物，没有完全没有化学治疗药物。那最右边 Triple Therapy 就是三个 Pathway， 它连那个 Mechanism Inhibitor 都把它用上去，就是三种标靶药全部用，完全用没用到化学治疗。那我们看这三组比较结果，他看整体的存活率跟 overall response rate 哦。那我们看，哎，这个结果我们觉得还蛮有趣的哈、哦。整体存活率可以明显看到，只用两种标靶药或三种标靶药，它整体存活率都还不错，都可以到 9.3 个月。但是你用传统的化疗跟标靶，缓的效果不好，就有 5.9 个月。那整体的 response rate 三种标靶是最好，到26.8%， 那两种是19.5%，将近20%。那 PF 就是疾病没有恶化的时间，从这个传统是要1.5个月到4.3或4.5不等。所以因为这个非常重要临床试验哈，所以 FDA approval 第一个可以用这种双标靶的药物来治疗这个所谓的转移性大肠直肠癌这个 V600E 突变的病人哈。那我们可以看到 V600E 突变它有一个特色，它有一部分病人它会不会所谓的 microsatellite instability， 大概 20% 的病人。那当这个病人同时两个，就是他很多专家问，当你有 V600E 突变又有 MSI high 的时候，你要怎么帮病人治疗？其实这时候第一首选是反的是免疫治疗哈，因为 MSI high 的病人对免疫治疗效果非常好哦。最近有几个病人打到哈，那转移打到你找不到癌细胞哈，所以完全真的是可以 cure 哈。所以我觉得免疫治疗在很多癌别里面，它的治疗是未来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药物。好，那接下来跟大家讲一下有关这个所谓 secretion tumor DNA 的概念哈。刚刚曾司长有讲到，我想这个也是很重要的概念。我们很多癌症它会release 这个 DNA fragment 到我们的血液里面，这个叫 secretion tumor DNA。 那这个 secretion tumor DNA 我们在血液中我们可以 detection 得到，那这些 DNA 我们可以做什么东西，可以做很多的事情。好，比如说这是个 patient journey， 它变成发生这个 secretion tumor DNA， 从 early detection 它可能量可能不是很多了，那到整的到这个病人发病以后，我们从这个 neoadjuvant 开始做治疗到 adjuvant therapy， 它可能这个量就慢慢的减下来。当在治疗中它慢慢的上升，它可能就是发生 recurrence。 那我们可以 monitor 当这个量的高低来当作它治疗反应。所以当你的血液中它发生转移，这个病人发生转移说它里面 secretion tumor DNA 的量下降，代表对这个治疗是有反应的哈。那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研究哈。那我想我这个是一个在大肠上非常常用的药，叫做 cetuximab 这个药哈，它是所谓 EGFR 的一个重要的antibody哈。我们一个大肠癌病人，他是我刚刚讲过，我们所有 cancer 大肠病是 heterogeneous， 他可能有对这个药非常 sensitive 的 clone， 也有可能对他 resistant 的 clone。当你打一个对他非常 sensitive 的药物以后 ，sensitive 的 tumor cell 都杀光了，那 resistant clone 慢慢就长出来了。那等下 resistant clone 出来的时候，他这个药就没有效，没有效了以后，我们再用第二种药再下去，又可以把 resistant clone 把它打下来，那 sensitive clone 又出来了。所以在这个时候我们有没有一个想法，又把原来药再 recharge 再用一次，这个是以前我们做癌症从来没有去想过的事，可以老药，不是老药，就是用过药可以再用一次。那要怎么用？这个时候 liquid biopsy 非常重要。当你测了 liquid biopsy 里面，你就可以知道这时候 gene profile， 所以这伴随这诊断，我想在未来的很多癌症治疗它是非常重要，你可以重复使用这个药物。那这个是这个研究证实了这件事情。我们以前可能是一个病人，他一线失效、二线失效，直接就走到三线，像这个三线 Courage Study 或 Recall Study 是不同药物，我们可以看到他的存活期是 6.4 跟 7.1 个月。那另外这一群是我们再去做他的 Liquid Biopsy， 做出来他还是 RAS Wild Type， 我们再用吃药，那这个病人他存活到 12.5 个月。所以代表癌症治疗是越来越精彩，你的药变化的东西越多，当你手上有很多的工具，你的药物可以一直变。那我们来看这张图，也是可以跟大家讲这个更有趣的故事哈。一个病人，他基因检测来是一个 metastatic colon cancer， 他是 RAS mutation， 有没有可能变 RAS wild type？ 哦，有可能哈，因为你检测的时候那是抽到是 RAS mutation， 所以这个叫 neo RAS wild type。
那也有可能是 ROS 这个 Y type 在治疗过程中产生 lesion， 或是说那个 sensitive clone 你打完以后 resident clone 出来，我们叫 acquired ROS mutation。所以在这么多情况的这种治疗越复杂，要如何是 dynamic 去 monitor 就 ROS status 哦，变得非常的重要哈。那这时候重要工具就是 liquid biopsy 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全世界 NCCN 刚才在2024年去这个接近有这个第四版已经出来哈。那我们要做基因检测在大肠在我们可以用什么？用 paraffin embedded tissue 或是 blood based 的 assay 都可以。哦，国外的概念告诉我们，你可以用 paraffin based 的 tissue 或是抽血都可以。那你要做的方式，基本上这边也没有特别说用哪个方式都可以去做哈。那另外就是说你要验哪几个基因，这边也告诉你们 KRAS、NRAS、BRAF、MSI 都是你必要验，因为这个都跟你后面的癌症治疗都很有关系哈。那另外一些比较少见的基因 HER2 也可以验 NTRK 哈，刚刚那个署长有讲 NTRK 在大肠里的比例非常低哈，就 0.35%， 但是当你找到这个基因有异常的时候，确实这个病人用这个 NTRK fusion 基因的药物会相当的好哈。那我们来看看，当我们把这个 gene profile 整个做一个好好的研究以后，我们到底可以帮病人做什么事？我们可以可能找到 immunotherapy 的 biomarker。那我们可以知道这个 driver mutation gene gene alteration 来当作治疗的 guideline。 那这边有很多的东西你可以为它的临床应用或是说未来临床试验都可以走向这样的 pathway 哈。那这个是我目前整个这个大肠癌的治疗都已经慢慢的药物都已经出来哈。这个 MET inhibitor 最近有一个临床试验，国外有邀请我们高一加入哈。那我们也开始加入这 MET 这个基因哦，现在目前这个 NCCN 刚才都还没有，但是一直新的基因突变一直被找到哈。那这几个都是 POR mutation 在跟 immunotherapy 跟 MSI 都是一样，都是相对来讲是一个很好的 biomarker 哈。那另外就是说，这些很少见的 fusion 基因在什么情况的话，这个大肠癌病人会发生？它在 MSI high 这种族群里面，跟 ROS、BRAF、Y type 的 MCRC 里面，它比较容易发现哈。所以基本上刚刚讲这些病都很少，都 1% 以下。可是当这个病人是在 MSI 这个族群里面，它的 percentage 可以增加到 5%， 所以我们只要找这个 rare 的基因突变，可能要找这个族群才容易找到相对这是 rare 的基因突变哈。好，那这个我们可以看到 FDA 第一个认为说可以用这个免疫治疗，这是 pembrolizumab 这个药物哈。那基本上可以看到两群哈，可以看到这个效果真的差很多哈。那我们传统的化疗标靶药治疗都是这样，治疗到一段时间没有效，病人都渐渐死亡。但是免疫治疗不太一样，这个叫 long tail effect 它有效会维持很久哦，病人会维持，它会因为这个药一直维持很久哦，所以这个药的引进对这个整个癌症治疗后相当的进步是很大哈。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也是一个研究报告告诉我们说，当这个病人 MSI high 的时候，你做这个 immunotherapy 跟传统化学治疗，这个明显的 survival 是差距非常非常大哈。那这是第一个，也刚刚讲过 tumor mutation burden high 到底能不能用，这是这个药物用在所有大人跟小孩所有 cancer 里面，只要你测到 tumor mutation high burden high 不一定 MSI high 你都可以用。那所以这边也告诉我们这个 data 在这个地方，这个病人 tumor mutation high 的病人，他 MSI high 移除了以后，那还是有些病人他是有的。那 tumor mutation high 的病人，他 over survival 就对免疫治疗来讲，不管在所有很多癌比量基本上预后都是相对是好的。那这边也讲到哈，刚刚讲到这个 HER2 amplification， 这边我们都有药的哈，的 Tutatinib 跟 Trastuzumab 哦，这个乳癌用药我们大肠癌也可以用。那这刚才 NTRK fusion， 这我想这个就不太特别讲，刚刚那个庞组长都有讲到哈 ，RED 这个罕见的基因目前都已经有药可以进来使用。那现在又找到更有趣的哈，我们找到基因不是单整个基因突变，我们直接找到 POR mutation， 当它的位点突变的时候，它治疗效果会更好。那最早是在 lung cancer 被发现，那像 colon cancer 一样 G12C 突变，它的效果有专门的药出来，现在都已经药都已经做出来了哈。国外临床师也告诉我们，双靶表标靶药完全都没有化疗，就把上下游直接 block 掉 ，penetrant 上游 block 将下游当这个基因位点突变的这个抑制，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效果非常好哦。因为当这个病人都没有用过这个所谓的，
G12C 的 mutation 的药物的时候，它 response rate 可以到33.3%，那 disease control rate 到83%这么好哦。那这是另外一家药厂也是一样效果，都是一样可以到60%。那这个最新的就是所谓 antibody drug conjugate 哈、哦，这个药物，等一下我跟他讲，这类似 basket trial 哈、哦，一个药物可以用到那么多癌别都可以用哈、哦，从这个乳癌、这个肺癌、胃癌到现在大肠也都可以用，你只要验到这个 HER2 这个基因 amplification， 这个药病人所有药都可以用哈、哦，因为是被子的这个基因破坏，而是不是来自这个 tumor type。我想这个刚刚署长讲过 NGS 已经纳入这个健保给付，我想就不太特别讲了，本来是要跟他特别再 hint 他一下，因为我们为什么他这个我本来是要这张给他看的，这个目前就四个癌节没有要纳入 NGS 了，不过后来好像署长有听到我们声音了，因为确实我们到场还是没有，那黑色素瘤跟这个 GIST 都是没有纳入这个健保的 NGS 的给付里面。那好、哦，这个我想最近的新闻已经出来了哦。刚才他也讲过，有四个癌别，包括大肠癌的 BRAF mutation、黑色素瘤 BRAF 的 mutation、GIST 的 KIT 跟 PDGFRA 跟甲状腺癌的 BRAF mutation， 健保会纳这个基因检测哦。那当这个预计在12月要开始会有这样的基因检测，所以越多的基因被发掘以后，我们走向精准医疗就更进了一步哦。那我想未来的临床大概会走向这个角色。早期我们都是类似有点像 umbrella trial 哦，就是一个肿瘤的情况，我们用不同的基因的 biomarker 去帮人做治疗，找到一个相对的药。那我想未来应该会走向右边哦，即使不同的癌别，但是它有同样的基因突变，我们就用一个药来治疗，我们就可以 cover 掉不同的癌别哦。好，那以上的报告这边，谢谢哦。